准备来喽，三二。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听众朋友刚刚收听的这首歌曲是谷谷所演唱的当我变成我们，嘿，当我变成我们。好，超级美食家今天来跟大家聊一点美食圈的一些有趣的事情。在前一阵子呢，其实呢美食圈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事件发生，就是亚洲五十由圣佩里诺吧这家水公司还有他同集团的这个香槟酒之类的哈，就这个集团呢举办年纪不久就是他很年轻的一个美食评卷亚洲五十，在上个礼拜公布。听众朋友如果是很爱吃的一定会有追上这个新闻，可是呢如果对吃哈没有那么关注的人就会发现说有吗，有人在讨论亚洲五十吗？有吗？我那天亚洲五十公布的那天是一个澳洲的朋友传了一个 messenger 给我，他就讲说亚洲五十公布嘞，台湾没有一家餐厅入围就进到这个五十的这个榜单里。可是我重新 review 了一下，我说有啊，有一家木美就是啊，虽然木美的主厨林泉不是台湾人，可是呢他也在台湾落地生根好几年了，而且呢他也开了好多家餐厅，甚至也做了网购，他的这个事业做很大做很大，所以林泉就是木美在四维路上的这家餐厅有，其他呢其他其实没有。或许听众朋友会说陈南书的餐厅呢江正成的餐厅呢没有这次其实都没有，所以呢媒体的报道没有几乎是没有人在讨论这件事，因为台湾没有被选上太多嘛我记得江正成好像有进到100吧，肉好像有进到100，因为他有在新加坡有一个非常盛大的颁奖典礼，曾经在超级美食家跟大家介绍几个国际的这个美食的评选活动，其中呢也跟大家介绍了这个亚洲五十甚至是世界五十，由水商意大利水商所举办的这个活动。几年前呢也曾经有被邀请要担任评审，可是因为那个时候我对于他的这个评审的规章跟制度很不满意，我其实是蛮龟毛的人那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没有答应做他的评审除了这个之外呢我自己会逐步观察，尤其是在新冠期间新冠过后大家会讲说整个世界大家会受到什么人工受到运费还有物资物资缺乏加速缺乏，大家会发现整个餐饮的流行还是餐饮正在改变中可是呢可以从这个亚洲五十呢当作是一个探针吧，一个探针一样的角色，就会发现呢其实大家还是持续往前走在台湾大家众所瞩目的几家餐厅都无关就是跟这个活动都无关。我甚至于呢在脸书里面看到有一个香港的一个所谓的新派美食家，他呢人在新加坡参加这个活动，他在 FB 里面写下说如果这段时间你如果人没有在新加坡意思就是呢你跟这个美食圈就没有多大关系，类似像这样子的话可是对我来讲我持续观察这个活动甚至是几个美食活动，我都会觉得这个都是厂商的一些行销跟宣传手法，你当然可以相信因为其实我也会关注说到底亚洲排名前五十的最好的餐厅，亚洲排名前五十的最好的餐厅我吃过了几家呢，我应该还有哪几家我要去追呢还是我应该要关注这其中的趋势。可是除了这个之外呢并不会因此而作为沾沾自喜了。有蛮多人呢其实在担任美食评审的时候就会露出一种沾沾自喜的样子，我其实呢看到了一些人在 FB 里面在发文的时候，我心里都会想说其实这是所谓何来呢，在这段时间没有去新加坡参加亚洲五十颁奖典礼的人难道就跟美食圈无关吗我自己会认为如果这家水公司他要去中国大陆发展的话，搞不好他所选的评审就不是现在我们所看到的
这批人。好，因为呢老实讲呢，这个美食评鉴呢这么多年来一直在举行，大家呢有吹捧他的，有夸奖他的，有赞美他的，当然也有批评他的。那所以呢他们呢也一直都在汰换评审的名单。好，或许大家应该要把焦点关注在选出来的餐厅，还是说我们所关心的这个餐厅为什么没有入选，好，然后甚至于呢大家呢可以进一步去追逐去追踪，可是并不是以参与了这个活动好来觉得自己很得意了。我有时候都会觉得美食家哦也像公关一样好，还是说美食家呢自己也像一个企业家在经营自己，可是应该还是要有一些分际，我觉得比较应该是才是比较对的。好，除了这个之外呢，前一阵子呢我们在 FB 里面呢有讨论一些东西，因为呢在最近呢会发现酒商的动作好频繁啊，听众朋友你们有没有看到好多酒商啊都在办活动啊，然后呢大家都很热心积极参与酒商的活动。我的这些好吃啊会吃啊而且呢很懂得花钱的这些朋友，我在扫他们的 FB 的时候，大家都去参加这个酒商的活动，然后有的是品酒会，有的是新酒发布，然后有的是这个 VIP 的酒聚，然后呢好多人哦，大家呢都在穿着华服，好，因为都可以看得到他们都包下很好的餐厅，好，然后穿着华服，然后吃着高档的菜肴，好，会觉得说诶我们的餐饮市场一片欣欣向荣哦，好，然后甚至呢我们有一个朋友也很妙，他就讲说有一些人呢专门在蹭这些活动。其实酒商的活动我参加过几次了，我当然是以记者身份出席哈，美食家或记者身份出席，可是除了这个之外呢，我其实有几次是跟着我这个有钱的好朋友一起去蹭酒商活动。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蹭酒商活动哦，而且都在大饭店哦，而且规定都要穿很美哦，晚礼服要拿出来哦。那婚礼蟑螂的概念，我觉得是啊。现在好多婚礼蟑螂，现在有好多这种蟑螂，我也不知道在干嘛，大家都疯了。好 ，OK， 我们第二段准备，来三二。我是欧仁阳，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来跟大家聊聊美食，来惹大家，来逗大家笑一笑啊！因为呢前一阵子呢就跟几个好朋友大家在讨论了，讨论说哦这些活动好多，然后老实讲身边也不乏一些有钱的朋友，然后就看到他们在 FB 哦都在 PO 一个礼拜吧两次吧三次吧都在参加酒商的活动。然后呢我有跟听众朋友说，我其实之前也有跟着有钱朋友，应该是讲说这个有钱朋友应该有购买能力吧，哈，我参加过几场，其中有一场呢大概只邀请了12个人还是16个人，然后在嗨亚，我记得在凯悦饭店君悦饭店，当然是吃好喝好，而且呢在要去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呢，还有被要求要穿正式服装。我自己觉得很好玩，就正式服装了，那大家就会发现这种奢华，所谓奢华高端，好，高端这样子的消费都是连在一起的啦，哈。假设我今天我要去参加这样子一个酒的聚会，我有可能穿球鞋吗？我有可能穿衬衫吗？不是吗？我要把晚礼服拿出来了，然后要去化妆，要去给人家做头发，对不对？他那个是整套的，然后你光是拿出来那个包啊，你不能够输人啊，输人不能输阵啊，对不对？你不但是要拿出一个名牌包，而且这个名牌包还要是不退流行的名牌包，好，你如果拿出来的是前几年的这个流行的包款，那也是会给人家笑，哈，就会发现说其实哦，这种促进高端经济的这批人哦都很努力，因为是一环扣一环。然后人到现场的时候呢，大家当然喝酒很开心啊，然后也有专业的侍酒师讲给你听啊，好啦，酒后不开车，开车不喝酒，未满18岁请勿饮酒。我有时候觉得哈，在我的文章里面或是在我的广播节目里面，还是我的 FB 跟我的 YouTube， 我都觉得我都像一个窥探者，有一个窗子告诉大家，好，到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美食，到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活动，都保持着一个旁观者的态度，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我那次去了之后呢，发现呢酒喝完了之后呢，大家就要开始买酒了。我觉得买酒的那个环节哦，是最尴尬的时候，因为很尴尬嘛。大家有没有想，这一场才十几个人，
然后呢给你吃好喝好、哦、给你看表演，然后很华丽，所有的贵的酒都让你品饮了一轮之后，请问你买不买啊？要不要买、哦、我那个时候我想说，哎，我喝完了，我玩完了，我玩完了，我其实我也玩了，因为那一次不是以记者身份出席，那次其实是跟着好朋友，还好那次哦，好朋友啊很给脸，好朋友有买酒，好、哦，我事后呢，应该是讲说事后还是有酒商哦有邀请出席类似这样子的活动了，可是我都没有兴趣，没有兴趣的原因是因为我本来就不是这个金字塔尖端的人，好、哦。然后呢想要去看看呢其实是想要体验，一直都告诉大家人生是一个体验营，有机会你就要去体验，可是呢你不要沉沦下去、哦、你不要认为说你就是这样子的人、哦、你可以过这样子的生活，因为基本上我就是不喝酒的人，不太喝酒的人、哦、然后还有在那样子的一个要怎么说，在这样子的一个餐会里面，即使你跟首富、哦、还是各界里面的大人物坐在一起吃了一顿饭、哦、也是很快啊，那个其实就很像烟消云散，一下就忘记过了，即使交换名片大家互相讲两句话其实也不是什么，那就是一种社交活动，那所以对我来讲我都会觉得说、哦、有看看有没有时间参加，没有就没有、哦、因为老实说呢我并没有积极的推广饮酒这样子的活动、哦、我并没有积极推广饮酒的活动，尤其是台湾这个酒驾一直都这么严重、哦、我觉得对我来讲我觉得美食家、哦、有一部分应该可以比较少涉猎、哦、就是酒这个环节可是不管怎么样呢就会发现在圈子里有好多人大家都想尽办法、哦、要去蹭这个酒商的活动，那所以呢就形成了一种算是什么，刚刚我们家戚志立文讲什么很类似像什么婚礼蟑螂的概念、啊哦、差不多是这样子的想法可以这样讲吗？我也不知道，因为对我来讲一次两次如果我没有买酒的话酒商也看破我的手脚了嘛、哦、只是想来吃一顿喝一顿玩一顿，这个其实对我对很多人来讲、哦、就不具任何意义，可是呢这个老实说呢也是新冠之后的一种现象、哦、因为在新冠期间呢所有的活动全部都停摆，那所以呢现在的活动呢全部都大爆炸、哦、要去参加活动每一个礼拜都好多场哦，忙得不得了啊、所以呢也给大家讲一讲给大家笑一笑。好，前一阵子呢有跟大家分享荠菜，大家呢都在问我说瑞瑶姐你的荠菜要在哪里买，因为呢很多人看到荠菜都很好奇，我甚至呢也拍到整株哦连着根，甚至洗的时候还有很多土的荠菜。这个寄给我荠菜的是在宜兰的农友、啊、非常有名，他们家的品牌叫做彩福好甜，好、哦，寄给我的这个粉丝叫 Kelly 其实蛮有名的，因为那天我跟五方食堂的老板娘在吃饭，我跟 Susan 在吃饭的时候，他就跟我讲很有名，因为呢他是算是青农，而且呢也得了很多奖，然后在聊荠菜的时候呢，就有很多人都问说瑞瑶姐要去哪里买荠菜啊，想死荠菜了，可是大家要知道荠菜的季节是在冬天。Kelly 寄给我荠菜的时候呢已经是最末季了，而且呢荠菜都开花了，以前不会煮饭，以前呢在面对一些料理在面对一些食材的时候有一些错误的印象，就像我就以前都觉得说哦，开花的这个蔬菜应该是好的蔬菜对不对，其实不是，开花就代表这个菜已经老了，而且开花就表示已经到了季节之末了、哦、因为它要开花了嘛，它要茁壮，它要散发它的种子，那所以呢我就问了一下 Kelly， 我说还有荠菜吗， Kelly 就跟我讲说荠菜没有嘞，荠菜要等到今年年底才会有，可是 Kelly 在寄给我荠菜的同时寄给我了他们家最厉害的东西，叫做优美大番茄。好，五方食堂的老板娘跟我讲优美大番茄的时候，我还有一点点弄不清楚，我说什么是优美大番茄，她说优美，她说你吃了优美了吗，她那天就问我说你吃了优美了吗，我说优美，我说什么优美呢，她说番茄啊，然后呢我就查了一下，我才知道说哇他们家优美大番茄好有名哦，而且这番茄好大哦，好大一个哦，像垒球吗，更大哦，手球吗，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 You me
优美大番茄，我们还有几段？三段。等我一下，倒一下水。好的。今天好快，因为今天有一首歌。优美大番茄。OK， 好，准备来喽，三二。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不知道 Kelly 有没有空啊，会来我们超级美食家来跟大家分享这个青农的故事哦。因为呢，他的爸爸也是种番茄，然后呢，他算是第二代，可是是很有名的青农。我记得 Kelly 在很早很早以前就透过 Messenger 跟我联络，可是他从来没有跟我讲他是谁，然后呢，会跟我分享一些东西。很早以前啊，我那个时候我才知道说，哎，原来我的听众朋友里面有农夫哦，而且有蛮多农夫。好，我出去，我下乡，还是我去一些地方碰到一些农友，农友都会跟我讲说，这个听我们超级美食家的节目，哎，真的很有趣。我有一次去逛一个那个蛋场，就是那个养蛋鸡很大的一个农场。真的就是用那个喇叭在放送，喇叭在放送超级美食家。我想我每次笑的时候，应该鸡也有反应，对不对？是不是鸡也会咕咕咕咕咕咕？因为王瑞瑶的笑声实在太魔性了，太这个魔音传脑了。好了 ，Kelly 呢？寄来了几个优美大番茄。我那天那个 Susan 就问我说：“你吃了优美没有？”然后我再赶快上网去 Google， 因为我知道它这个番茄哦很大，好、哦，你看这么大，像手球一样这么大，哦、手球垒球差不多就很大很大一个番茄，而且它颜色没有那么红，比较像是桃太郎的番茄。Susan 就跟我讲，他说：“哎，你要拿它的番茄哦来做番茄炒蛋，因为他那时候在跟我讲的时候，蛋还是很珍贵的时候啦。”然后还有我有跟苏森讲，我说这番茄太珍贵了，我说这番茄生吃都不够，哪还能炒蛋呢、啊？苏森就跟我说，你拿去炒蛋你就知道。他说你拿一个番茄去炒蛋，他说这个番茄哦可以自己形成一种焦化，焦化是什么？焦化主要是来自糖分，就表示这个番茄哈、哦、很甜哈、哦。可是我自己在生吃这个优美大番茄的时候，我觉得这个番茄除了甜之外，它是微甜微酸，为什么？我感受不出来它这么甜，它其实并不像圣女那么甜，可是关键是在于它有酸味，它有一个好优雅的一个酸味。我记得很多年前，那个时候我应该是第一次去西班牙采访，那一年是西班牙商务办事处，西班牙办事处的邀访，我就去了西班牙，然后跟我同行的有前民生报的记者，也是全台湾第一位美食记者钱嘉琪，我们两个人呢就一起去西班牙采访了。那一趟去西班牙采访哦，真的是哦破了，我真的是有破了好多人生的第一次哦。第一次在机场里面，人到了，行李没到，然后呢，等到行李下午送到饭店，发现行李早就被撬开。然后呢，第一次傻乎乎，因为呢听信了一些人的讲法，就是贵重的东西不要放在身上，所以把相机都放进行李里。就进到这个饭店之后，拿到行李，发现呢，我的这个东西都被洗劫一空，我甚至觉得我的内裤都被翻动过，就那样子的状态啊，就整个行李被翻得乱七八糟，可是他把它塞回去，然后同样把敲开的锁再装回去，所以锁是装饰品。好，那次西班牙哦，发生好多事情哦，真的是这种光怪陆离的事情，因为你想嘛，你要去开锁，你的手一碰锁就掉在地上。我说我心里想说我说我的手劲儿哪有那么大，发生什么事就才发现整个行李箱已经完全被破坏了。可是算是做了一个完全没有照相机、哦、就是没有影像记录的采访，因为我的相机不见了，而且那个时候也没有这么厉害的手机。可是老实讲，那次的西班牙之旅留下了好多深刻的印象哦。其中有一个呢，就是呢我们去拜访了一个很大很大的橄榄油，就橄榄的农户，橄榄的农场。这个农场啊，包括山，包括山丘。我还记得这个农场的老板呢，在他们家请我们吃东西，然后呢，也带我们去逛他的橄榄园。我们站在一个山丘上哈、啊，我们在原地转一圈，极目四望，你看到的所有的农地都是归这个人的，哈、啊。然后就发现啊，原来橄榄这个是大面积种植，而且是这种
就是它的这个产量哈、哦、这么多，多到你都没有无法想象。然后也是第一次看到怎么样做橄榄油、哦、就是把橄榄扎碎，扎碎了之后呢，扎碎了之后透过离心的方式，这个其实是很传统啦，大家知道油比水轻、哦、所以当这个橄榄，你把橄榄想成的是一个水果就好了，你不要想它是一个果实，就是它是个水果，你把它打碎了，把核拿出来了之后、哦、然后呢它把它打碎，然后呢就开始把它分离，用离心的方式甩出来的上面的就是油，下面就是橄榄汁，就类似是橄榄果汁，它只要上面那一层、啊、所以那个时候其实不太懂，然后之后才知道说哇，这样子取油哦，这样子取油是非常珍贵、哦、非常珍贵，因为它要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哦、采集橄榄，然后收集起来之后，然后把它榨成油。然后也是那一次去了这个庄园之后、哦、看到了他们呢、哦、就是生产橄榄油的这个大厂商怎么样吃橄榄油，从第一道到最后一道、哦、不要讲甜点也是淋上橄榄油，而且他们那个时候给我品尝的是不一样品种的橄榄油、哦、不像我们现在其实在台湾如果要吃到橄榄品种的橄榄油、哦、我想是有、哦、在一些顶级的超市也看得到，可是非常昂贵，很昂贵、哦、然后还有就是现在大家已经会分区域，好，会分地区，就想说是哪个地区产的橄榄油，比较少有品种的想法，比较少你会直接喊出来说哦，我吃的是什么品种的橄榄油，品牌反倒是，我记得那次去他家里做客，从头到尾连最后的水果，我们最后吃的是柑橘嘛，最后吃的是橘子，橘子上桌之后就淋上了满满的橄榄油，等于是用橄榄油去油渍这个新鲜橘子。那可是呢在到盛宴里面呢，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面包。我之后我回到台湾之后呢，如果有非常好的这个番茄还是说非常好的橄榄油，我也会这样吃。其实吃法很简单，把番茄洗干净，连皮就把它切成小丁，切成小丁之后就把上好的橄榄油淋下去，就是这么简单。淋下去之后呢，你就可以放在面包上，这个面包呢搞不好呢你可以先用这个大蒜还是涂了一点奶油去烤，你不烤也可以、哦、然后呢我在家里都喜欢配的是长棍，就是法国长棍，因为呢家里有奥利塔橄榄油，他们自己家族自己使用的每一年只收一次的西西里岛的橄榄油，因为我有那瓶橄榄油就是上次Alan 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跟大家介绍橄榄油咖啡的时候，那个时候呢给了我一瓶，要保师傅回去泡咖啡给我喝，咖啡橄榄油给我喝，可是我们没有这样子做、哦、所以那一瓶我保留下来，没有想到碰到我们台湾最好吃的优美大番茄，我呢连续假期连续吃了五天哦，听众朋友，就是五天同样的早餐、哦、一点都不厌倦，而且呢优美番茄的这种优美的味道在心里留下了好深刻的感觉哦，从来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番茄，而且西西里岛的橄榄油比较重草本的味道，有一个草的味道，蛮搭的、哦、整个早上感觉都好舒服。好了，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我们节目现场哦。优美大番茄好好吃哦，大家不要去追荠菜了，大家赶快去追番茄哦，快点去追番茄，因为荠菜不是时间的哦。怎么你知道吗？因为现在不是荠菜的时期。对啊，大家一直吵着要买荠菜，哎，丢席了。荠菜是冬天，好吗？不要忘记了。燕子都飞来了。嗯。而且我那天在选荠菜的时候，本来看到荠菜花，好高兴哦。就宝师傅就说：“哎，开花了，就表示这个菜已经老了啦。”啊，我以前也是，以前我在选那个豆芽、豆苗的时候，我都好喜欢上面的须须哦，因为我觉得须须好可爱。宝师傅说长须就是老了，老人长胡须的，就是我们的想法跟我们实际操作差很多。好，我们还有两段准备来了，来三二。我是王瑞瑶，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前几天呢去了北艺中心去看我的高中同学姚坤君演的淡水小镇，坤君有来我们超级美食家跟大家分享这出剧哦。坤君现在是台大戏剧系的教授，我下次去他新整修的这个教授研究室再开直播给大家看。
因为呢，在我的身边呢，有两位教授跟我很熟，一位呢就是我在北港那个教英文的高中老师，一位就是姚坤君，他们两个人的研究室我都去过了。台大的研究室哦，果然不同凡响，不但是在古迹里，而且空间好大。我记得我那一次呢，因为呢也是要去附近看戏，然后所以呢就去坤君他的这个研究室里玩耍。不知道啊，因为对我们来讲，我们的书哈、啊、没有读很多，我们就是名传商专、大众传播三专系毕业，严格说起来也算是半大学，对不对？大学读四年，我们读了三年，可是看起来并没有很认真在读书了哈、啊。那这个人生一路走来哈、啊，每一个人都有每一个人的境遇跟发展，就像以前在读进修高中的时候，也没有想到说居然有同学可以到台大去当教授，所以就觉得很得意。自从呢跟坤君联络上之后呢，老实讲呢，我自己就有一些想法。这些想法是人跟人之间的缘分其实蛮不容易的，大家有没有发现很不容易？尤其经过了一个新冠之后，你会发现是你的朋友就会在你的身边，其他其实就不用多讨论。然后呢，如果大家又重新把缘分连结，你就要想办法努力的去维护。那所以我自己心里就默默的就许下了一个愿望了。这个愿望就是，只要是有姚坤君表演，好，就姚坤君如果有一些舞台剧之类的哈，我们就要去给他捧场，好，不管好看或者是不好看，喜欢或者是不喜欢，好，都要多多尝试。这就是我在讲哈，你的朋友就是你的窗子，就像我也是听众朋友的一个窗子，你们要时时刻刻去打开这个窗子，看看外面的世界。不一样的窗子就有不一样的景观，不一样的景观就会带给你不一样的体验。所以那天呢，我就跟我们另外一个高中同学，这个高中同学叫胖妹，184公分的胖妹。这个胖妹呢，本来之前呢还没有跟姚坤君联络上的时候，她就很喜欢看舞台剧，到处去看舞台剧。那这次呢，就是因为淡水小镇的关系呢，我又跟高中同学一起约会，就是手牵手去北艺中心。北艺中心是在建潭捷运站，可是我没有想到这么近哦，就是建潭捷运站有一个出口，应该是2号出口吧，一出口一过马路就到北艺中心了，所以这样子的交通设计是很好的，非常优，很优。然后北艺中心很大，北艺中心的外围很大很大，它有一个球体，有一个半球体。这个半球体呢，上次坤君有来讲，他说他们会叫它什么皮蛋豆腐、哦、是不是？就他们在里面演戏的人叫皮蛋豆腐，然后呢，可是外面的人好像不是这样讲哈，一般人好像叫他什么卤蛋还是什么之类的，因为他有一个颜色哈，然后呢，我们去看了淡水小镇，淡水小镇通通都演完了哈，然后呢，那天呢，老实讲，那天是礼拜天的下午场，哎，大概坐到8成、8-9成满呢。这个算很厉害，在这个大剧院，因为它这个算是北艺中心里面分了三个剧院，其中一个容纳好像容客量最大的就是这个大剧院。然后我让胖妹去买票，胖妹呢，因为她是184公分，她腿很长嘛，那她去负责买票，所以她买了2楼的第一排。或许大家会认为说，哦，第一排这个前面这个一定很宽敞嘛，因为她脚很长嘛。可是我们进到了北艺中心之后发现，天哪，听众朋友，我会给你们看一张照片。我那天穿的是一件裙子啦，可是我忍不住把我的裙子撩到这个膝盖头、啊、就膝盖上面，为了拍这张照片。我的人哦，我是167.5公分，我虽然很胖，可是我是167.5公分，我人这样坐下去哈、啊、坐下去，我的脚哈、啊、就抵住第一排的墙壁，而且我坐的都是90度，我的腰也是90度，我的膝盖也是90度，我的脚踝也是90度、啊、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空间、啊、看完了2个小时的戏、啊听众朋友问我说，了姐，你这样还坐得住啊？你的腰不是受伤了吗？要告诉大家，就是因为坐了90度，而且我还带了一个小靠垫，全程我的腰都没有什么不舒服的感觉。可是、啊、人是被固定住的，就被塞进这个椅子里，连这个脚都没有办法伸嘛，大家知道我连这个脚哈，我要这样交叉都很难。那天在这个北艺中心里面，然后呢，最有趣的是他有做扶手，这个扶手也很有趣哈、哦。这个扶手的这个高度哈、哦，
高度是什么？我如果要把这个两只手都放在两边的扶手哦，我就变成吊膀子，哦，就是他坐很高。胖妹就在笑，胖妹就说，这个扶手是为了巨人而设计，可是这个巨人呢，一定是腿很短，身体很长的巨人，哦，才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哦，坐起来不能讲说是很舒服，可是也不能讲说是不舒服，哦，只能讲说这个应该是我们台北很新很新的一个表演场地，哦，算是我第一次，哦，去体验这样子的一个场地，就会觉得，哦，总是，哦，有一些东西是不足的啦，哦，不舒服的，哦，你不会觉得说是舒舒服服是去看一场戏，哦，不晓得，欸，我觉得有一些东西，哦，我们在一路走来，就像跟胖妹在聊天的时候，胖妹就在讲说，欸，再怎么窄也没有国父纪念馆窄好不好，国父纪念馆我还没有去过看表演，欸，我下次如果有去看表演的话，搞不好也可以跟大家分享，哦，分享整个城市有几个进步的指标，哦，我们每次去外国去观光旅游的时候，如果有时间的话，你一定要去看他的表演，要去逛他的博物馆，要去逛他的美术馆，然后呢要去看他的一些不管是戏剧还是音乐的表演。我觉得台北市也是一样，哦，有越来越多的场地，甚至我们可以期待大巨蛋，对不对？我们可以期待大巨蛋，然后会发现有越来越多这样子的一个空间环境，可以让表演团体在里面好好的发挥。那当然呢，对我们这些花钱买票的观赏者而言，我们也希望呢能够得到一个像是国际般的一个舒服的一个看戏的环境。好啦，接下来呢第二场我们要去看的戏叫落英。落英呢的这出戏呢是钟君彩他们家的动见体，哦，之后会请钟君彩来这边来跟大家分享落英这出戏了。我很期待啊，因为听说这出戏很新，欸，因为淡水小镇不知道听众朋友有没有人看过啊，这出是一出很老的剧，然后呢它应该是把剧本直接改变，哦，本来是外国的场景改变在淡水，所以叫淡水小镇。嗯，不知道，欸，我觉得淡水小镇的时代感哦跨很远，然后呢也没有太多的冲突跟刺激，因为那个时候坤君有来我们超级美食家来介绍这出戏，就是一个平铺直叙。那当然如果你很喜欢李千娜的话，李千娜在里面的表现其实还蛮亮眼的。好了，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好了，等我一下哦，我要讲别的，我不要浪费我的东西。等一下，我们最后一段七分钟。对的，等我一下，听众朋友也等我一下。好，我准备来咯，三二。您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四月中旬要去东京玩，而且呢要去5天，到时候会随时跟大家分享。现在正在做一件事了，这件事很困扰我，因为好像要先上网申请，要填一个表格，不知道我们家的这个日本通丽文知不知道。丽文比我还没有要去日本，所以他应该不知道我要先上网做这件事。除了这件事之外呢，最近呢去日本的一些新闻看了都让人家头痛，就是飞去的时候也要等很久，飞回来也要等很久，好，就是在过这个海关的时候都要等很久。所以呢我那天呢就想一件事，就讲说如果我今天要进到日本海关，我一站要站4-5个小时，那应该要怎么办呢？听众朋友，你们觉得我应该要带什么东西入关呢？是食物吗？食物不能随便带，对不对？那是什么东西？我去买了一张折叠椅。听众朋友，不要笑我，我去买了一张折叠椅，而且是认认真真去买了一张折叠椅。因为我发现跟我们一起同团要出去的人，大家也在讨论折叠椅。我就是看到说啊，原来大家都这么认真哦。因为你想啊，你过海关要等4个小时嘛，我就让你算好3个小时好了，过海关要等3个小时，你要这样一路站过去，请问一下你要带什么呢？除了小饼干，除了水，你还要带什么？就是椅子嘛，是不是？
我自从上次呢得到了新冠，然后在马偕医院的这个急诊室一站站了9个小时，然后呢又进到了急诊室之后，进到急诊室之后做检查又等了4个小时之后，我现在都学聪明了。学聪明的原因就是我一定要把椅子粘在我的屁股上，因为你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啊，对不对？如果今天进海关要花3-4个小时，我最新听到哈，连出境都一样，就是出境它也很慢很慢，因为有可能是因为人力不足，然后有可能是因为旅客爆量，旅客爆量的原因，我当然要带一张椅子啦。我要问一下我们家丽文，我可以带椅子吗？我聪明啊。好累的，不会啊，这个折叠椅我走的时候我就拎起来啊，我不走就靠在我的脚上啊，就是一张。哎，你到时候哎，搞不好听众朋友，我会变成全机场每一个人都会对我投以羡慕的眼光。哎，就像我有跟大家讲过啊，那个时候呢我先得了新冠，之后保师傅得了新冠，保师傅呢要去做进一步检查的时候，我就叫他把我们家的塑胶椅带去，一个塑胶椅哦，他就真的带着那个塑胶椅在急诊室外面，他比我顺利啦，因为我那天等了9个小时，他等了3个小时，回来之后保师傅好得意哦，他所有的人都用羡慕的眼光看着他，为什么这个人可以坐下呢？为什么他可以一个人这么舒服的坐在这边等呢？而且那椅子还是随着他走哦。那所以呢，我觉得我目前为止，我觉得我最得意的就是我买了一张折椅，塑胶的折椅，都是要拍给大家看，因为搞不好有的人也想要去日本，有的人想出国，搞不好也想要买一张这样子类似的椅子。其实哦，在很多年前呢，我就有看过这个塑胶的折椅啦，而且这塑胶的折椅呢有很多类型哈，然后我觉得他们大部分应该是做给小孩子，好像是小孩子的椅子，所以说比较矮，比较矮。我那天特别去挑了一个正常的，就成人的高度，然后可以承重120公斤的，这是我还没有出国之前，我自己觉得最得意、最得意的一个算是什么？不算战利品啊，就是随手要携带的东西。好，除了这个之外呢，那天呢待在家里的时候呢，好，宝师傅呢有一个学生给我们门铃叮咚一声响起来。给我们带来了什么？给我们带来了杭州知味观，知味观的一个非常有名的点心，叫做糯米素鹅。我从来没有听过，听众朋友你一定有听过素鹅，对不对？素鹅是什么？素鹅就是用豆腐，用这个腐皮包起来，里面有一些蔬菜，有豆芽菜，最主要是豆芽菜了，还是笋丝之类包起来的，然后表面会去煎，煎或炸的一个类似小菜，素鹅。然后呢，我这个朋友就宝师傅这个学生就在讲了，他说在疫情之前，因为呢他先生工作的关系，还有因为他们家里的关系，他每一年都会去杭州，还是说会去成都度假，可是因为疫情来了之后变成他们就没有出国去了嘛，可是呢他先生的弟弟因为有一些状况生病了还是什么，有一些状况就非常非常想念知味观的这个糯米素鹅。他哥哥知道了，他哥哥就花了2天1夜，就专程飞去杭州，专程跑去杭州给他弟弟买糯米素鹅。所以我们算是分到了别人的福气了，否则也从来都没有，就等于是也从来都没有吃过哈。知味观我去过，在很多年前，那个时候应该超过20年前了吧。那个时候在台北的中华美食展，那个时候不叫台湾美食展，那时候叫中华美食展的时候哈，那个时候执行长蔡金川，每一年哈，只要是举办这个美食展的时候，都会邀请中国某一省份来台北，做他们在地的特色的料理。我记得那一年呢，执行长就带我们走了一趟杭州，看了好多知名的餐厅哦。然后呢，其中就有一家叫知味观。这个知味观呢，我记得我们那年去的时候呢，是已经晚上了，因为我们都舟车劳顿，一天跑好几个地方，然后去看不一样的餐厅。我记得那天很晚很晚去了知味观。
然后知味观的这个菜是比较老派的菜，然后它的刀工很好。然后呢，我记得那一次呢，宝师傅也有去。宝师傅那天在跟我讨论知味观的时候，就说：“哦，知味观哦，是他们这一次哦，就那一次我们一路走过来，比较好吃的一家。啊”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呢，有的时候呢，我们到了一些地方，然后呢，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吃了类似的几家餐厅，就会发现有的餐厅的水准其实不太够，虽然它的名气很响亮，哦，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样子。可是知味观呢，的确是好吃的餐厅，也透过了宝师傅的这个朋友，我们看到了很独特的，哦，我没有看过的，糯米素鹅。宝师傅说它比较像是什么啊？像是什么？大家看一下，有没有看到？外表很像是鸡卷啊，它有一个鸡卷的外观，可是里面包的是糯米跟豆沙哦，看起来就很好吃，而且两面油煎，好独特哦，非常独特。还有啦，要跟大家讲啦，有一些东西带不进来，烤麸带不进来，还有什么油焖笋也带不进来，哦，不一定所有的东西都可以过关，尤其是现在新冠之后大家管得更严苛了。好啦，超级美食家呢，今天的节目到此告一段落，明天中午11点空中再见，拜拜。这看起来就好好吃哦。知味观三个字怎么写？知味观，知道的知，味道的味，观就是看，看。哦哦，欲知我味，观料便知，所以才叫知味观，哦，有没有很高，好高雅？欲知我味，欲知我味。嗯，观料便知，他还给我们带了桂花糕回来，啊，馋死了，拜拜。